下载 YouTube 的音乐跟音效库，这怎么来的呢？好，怎么做？什么叫音效库？音效库就是有时候背景音啊。以前我看过有一个这个报道，就是如果你做这个微课影片，或是你在上课的时候，有一种叫做什么阿法波音乐。听说边听阿法波音乐边上课，会记忆更持久、更久、更深入。好，那所以我们就要去找一些音乐，有没有？好，作为你的这个教学影片的背景音。好，那可是你总不能千万不要去下载一个东西叫做流行歌哦，因为这个流行歌它都有版权的，你不要把那个流行歌下载下来，然后当成你就觉得好听啊，然后你当成你的这个课程的背景音，那你到时候很麻烦的。好 ，OK， 而且现在啊 ，YouTube 已经有 AI 的功能了，就是你把你的影片我以前有试过，你把你的影片有没有上传到 YouTube， 过不了多久，他会做一个审查报告给你，他会说你的背景音是有版权的，请你重弄。你有遇过哈？对，有遇过。他们现在用 AI 去判断哦，去比对那个声波哦。所以现在要怎么样去下载音乐跟音效库来？我们在这里哈，可是这怎么到这里的？这边有个音效库，免费音乐跟音效，这里都可以下载。好，怎么做到的？来，你就这样 ，YOUTUBE， 在你的 YouTube 上，你要先登录。好，我已经有吗？好，我已经登录了。好，登录了以后你按我的频道下来，其实你就去拍谁，再一次我的频道下面有个 YouTube 的什么工作室 ，YouTube 工作室它要分两种，一个是传统版，一种是测试版。其实功能比较多，测试版它只是多了一些数据分析啦。这个数据分析对 YouTuber 很重要，它这一支影片卖不卖？有没有很多人点？有没有梗？它这个都可以帮你做分析，在第几分钟最多人停留在这里？它可以帮你做分析。不过你只是教学影片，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只是要下来去找那个什么，刚刚说这个什么音效库，所以我就进来了。进来这边有个其他功能，我再讲一次。我们刚刚从哪开始的？进去 YouTube， 然后第二步是什么？对，我的频道的下面，不好意思，好，我再一次，我的频道，再一次，好，再一次，好，我的频道的下面有一个什么测试，对不对？有一个那个叫什么 YouTube 的工作室，我怎么会突然忘记这三个字了？痴呆了。工作室，然后呢，进来之后，在这里其他功能这边下面就有一个什么音效库。好，知道连结了吗？知不知道？知道OK， 好赞。好，音效库一按进来，就是我刚这里了，就有免费音乐跟音效，而且你干嘛？你知道吗？你可以做什么？好比说你的音效，你可以去找你的这个类别，找情境，有没有？好比说你要人声音，有没有？还咔嚓咔嚓，还武器咔嚓咔嚓，恐怖有没有？好，什么都有或是你的音乐，你一进来之后呢，可能你要你有些情境都是。总是要你这个什么要励志好比说励志，好类型你可以找到底是流行等等，好你可以去听，然后你可以去播放的时间几分到几分这样，好 OK， 好比说我们去听听看，来，不错吧？这种下载完全有没有是版权是 OK 的，不会有问题。好，那你觉得不错？好，暂停。你觉得不错，你就按这个下载，按下载。好，下载呢？你看你的左下是不是就下载？下载在哪里呢？你按这个在资料夹中显示，它已经下载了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这样会吗？好，那我要给你操作吗？还是这个不用？这个不用，那我们下一步好不好？赞。好，那我们下一步咯。下一步咯。现在第几页啦？现在第6页。OK， 好，那我们下一步咯。那我们继续准备。好，我们下一步了OK。